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怡怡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呢，要跟大家画的一个妆呢，是像这样子似有似无的大学清透感的妆。我发现呢，直男呢最喜欢的不是那种装可爱的女生，也不是非常妖艳的女生，而是这种像天才般非常有气质的，然后呢，感觉好像什么都没有画，天生就是长这样子的一个女孩子，最喜欢的就是这样子。有人天生脸上就有颜色的吗？怎么可能？今天就是教大家画这样一个非常自然，然后似有似无，看似没画的一个妆。有兴趣的话，我们就看下去喽。好，那我现在底妆呢已经上好了。那这种妆感呢，一定是要非常轻薄透，就是比较完美的底妆。那如果想要看完美底妆怎么做的话呢，我们就是看这一支影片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开始画一个似有似无的大学生青春妆容。好，那首先呢就是我们的眉毛。那我们眉毛呢怎么画？我会选用眉粉，因为眉粉的棱角的感觉比较不会那么重，然后眉毛呢也是要感觉就是好像有画又好像没有画的那种感觉。好，然后眉粉的话，我就是先填满眉毛的缝隙。我用的呢是像这样子，这个是膏状的，然后另外两个粉状去做一个调配的一个动作。然后我用这个膏状的呢稍微填一下我的眉尾。好，它这样子一个很自然的一个眉形就出现了，就是感觉好像有画又感觉好像没有画的很明显。好，然后呢再来就是完成另外一边。好，这样子一个自然的眉形就算是完成了，就很简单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呢全脸全程都可以用 CAD 的这一盘去完整整个妆容，这一盘真的是超实用，每个颜色我们都用得到。好，然后我们接下来呢就开始画眼妆。好，那首先怎么画呢？我们首先先选这个去做一个打底，画的范围呢就是整个晕染整个眼窝。到眼眶骨的位置晕染整个眼窝。好，那明显的就是变深邃，但是呢颜色呢又没有很重。好，然后带下来一点，带到下眼皮的地方，那整个就是感觉深邃了，这边的双眼皮深邃很多，然后妆感没有很重。那另外一边我们一样也是，这样子两边有没有？两边的眼皮的颜色都稍微做一个调整之后呢，就取这个非常可爱的一个橘红色，打整我们整个眼皮的一个范围。好，你要从眼尾开始晕染，然后到眼整个眼皮，然后往上晕染，超过你的双眼皮的皱褶，这样子。淡淡的一个橘红色，然后呢下面呢也要整个大范围的，你的卧蚕的地方也要整个稍微上色。那上色呢用鱼粉去上色就可以了，没有这样子整个那种无辜的感觉，但是呢你眼神又有放大的感觉就出来了。然后我们完成另外一边。眼影呢这样就好了，因为呢我们是要打造个若有似无，所以呢眼妆就是要淡，所有在脸上的色彩都一律减半，所以呢大概是这样子。然后呢我们来强化一下我们的一个眼头眼尾的一个部分。好，然后呢我会选一个比较深的这个颜色。好，然后去加强我们的眼头的位置，眼头的一个深邃度。眼尾呢稍微画出来一点。好，就这样就好了。然后呢眼下呢会用这个比较深一点点的橘色，加强我们的下眼睑的眼头跟眼尾的位置。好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呢这样子加深这个橘色呢，会让人感觉一种无辜的感觉。没有，整个深邃度跟一个立体度就出来了。好，那我们这边一样加强一下。
而且这样子啊，红红的啊，就是有点带橘橘红红的颜色，会让人觉得很无辜，感觉你好像刚哭过一样，就是这种楚楚可怜的妆啊。我们这边的眼头我也把它完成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呢，就是要打造我们无辜的可爱小卧蚕，对不对？那卧蚕呢，就是用这个颜色，然后稍微眯起来，就会有一个界限，我们就是打到卧蚕这个位置，看一下有没有啊，这边立体度就出来了，而且很自然，不会很假的感觉。好，那这边一样把它画上去。记得啊，就是画的时候稍微包上去哦。这样子啊，那个卧蚕立体度，年轻的卧蚕就是它会有一个包上去，因为它是很有弹性的，所以呢，它会这样子包上去。那这边呢一样，把它完成。没有这样子卧蚕，就是感觉就是很 Q，有没有？好，然后呢，接下来呢就是要打亮我们这个卧蚕。好，然后就是选这个白色的部分。然后呢，打亮我们卧蚕中间的位置，就我们刚刚画界限在这边嘛，那我们就是打亮这个地方。有没有看到提亮了之后，它更 Q 弹了？没有看到你的卧蚕都想要咬一口，不要这样太恶心了。这边就是打亮中间的这个位置，那卧蚕整个就出来了。好，然后呢，接下来呢就用先处理我们的睫毛，再画眼线。睫毛先夹翘，有看到吗？好，就是把它夹这样子，这个弧度非常的漂亮，然后把它夹像太阳花一样。然后睫毛夹完了之后呢，我们就要来画眼线。眼线呢会选用咖啡色的，整个呢比较不会这么强调的感觉，就是比较偏自然，所以我会选用咖啡色，而且眼神也会比较温和，比较温柔。画内眼线的时候，就是记得你就是用一支刷笔稍微提一下你的眼皮，然后画在睫毛根部。你画起来是这样子，感觉好像没有画，但是呢，你的眼神呢又非常炯炯有神的感觉。好，然后我们的眼尾呢怎么办呢？眼尾稍微拉下来一点点就好了，不要太多哦。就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呢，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把它完成。这样子之后呢，我们就刷睫毛啦，然后把睫毛呢就是刷的卷翘纤长，不要太浓密，主要呢就是这样子刷的根根分明的感觉。然后呢，我们下睫毛呢已经完成了，大概眼妆就是这样子，一个很自然，好像没什么上色，但是呢你啥都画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们的眼头也要稍微打亮一下哦，眼头一样是用这个颜色，然后稍微打亮的地方。就是这个地，就是眼头前面的这个凹陷的位置，这样子，整个打亮，有没有？感觉好像你没有做什么，但是呢，你的眼神还是差很多，明亮很多。那这个地方一样来点，这样子，远看，人与人之间的距离看，就是这样。然后呢，要不要修容？还是要啊，当然要修容，是不是？好，然后呢，一样就是这一盘这个颜色。这可以当一个修容色，稍微修一下就好。那我们会修鼻子，因为呢，鼻子还是要比较挺一点，比较细长、比较秀气的感觉，我们就会稍微这样子修一下。这个颜色啊，拿来修容真的是超自然，就是很自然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要打亮，然后呢，拿起你的打亮刷，沾这个珠光白色的部分，打亮的地方呢，在你的鼻头的位置，三根，这样稍微打亮点缀一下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就可以画你的腮红。那旁边的修容啊，今天就不打，因为呢，今天走一个比较清纯，所以呢，你旁边的修容如果修的太利落的话，就会显得比较刻意的感觉，所以呢，今天这个修容就不做。好，旁边的修容，甚至这个阴影的部分，等一下都还要再补一下。好，然后我们沾这个颜色。非常可爱的橘红色，当我们的一个腮红。那腮红呢，就是打在苹果肌这个位置。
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就是稍微修一下剩下凹陷的一个地方。然后呢，我会先修这个眼下，就是这个黑眼圈下面这一块，这一块三角地带，我会修打亮。这样子远看，没有，这边就蓬起来了，但是这边呢就比较凹陷，有没有感觉？好，那所以这个地方要修一下，打亮。好，这样子，这个脸就是看起来是蓬的。然后因为我这个地方比较凹，所以呢，我会稍微帮它稍微填补一下，不要让它凹陷的那么严重，稍微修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地方我的法令纹的地方我会做一个打亮，稍微平铺修一下。然后木偶纹的位置，如果说你的就是嘴角这边有一个纹路的话，或者是有暗沉，也可以稍微做一个提亮。然后再来就上我们的口红，口红的话呢，我选的是这种，要属于有一点点属于像蜜桃色的这种感觉，上唇。这个唇的颜色是这样子的，那这个唇呢就是这个颜色，非常的自然，然后又很有气色，感觉就是蜜桃蜜桃的。然后会用像这种雾面的，因为这样子呢感觉就好像不是很刻意的唇彩，就是很像是你自己天生带，就是你知道仙女就是自己本身的脸就带有颜色，是不是？然后最后我发现呢，我今天的我的双眼皮的厚度不一样，所以呢我会用这个稍微去加一下我的双眼皮。这个是双眼皮贴，那这一种双眼皮贴呢就是要喷水喷湿的，那喷湿之后稍微摇一下。像我的双眼皮有时候会这样子，两边的宽度不一样，那像这边比较宽，这边明显就窄很多，那这样子我会稍微修正一下，就是把双眼皮贴贴在你原本的双眼皮折线处就可以了，只是差一点点而已。好，你看这样子，两边就是这样了。然后我们就头发整理一下。